智能马桶加热故障原因分析以及处理的方法，这是一个客户反馈的。就智能马桶在清洗的时候，有时候有热水，有时候没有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清洗的视频。喷管往前伸，没有水，然后再往上面喷的时候有水。像这种情况，我们可以演示一下。我觉得它这个清洗出水的顺序是对的，然后在出水的时候，自洁的水偏小。好，这个时候我按一下，随便找一个马桶啊，我们看一下它的结构，就是清洗喷管。它在喷管往前伸的时候，它是有一滴一滴的水往下滴。其实这个滴水呢，确实是太小了。正常的这个在清洗杆往前伸的时候，这个水应该是很大的。为什么会很大呢？因为原因是这个，我们在清洗开启的时候，下面这个加热模块就是这个，它以接近1000瓦的功率在工作。如果这个时候它产生的热水没有及时的通过这个自洁口排走的话，它会形成高温，里面直接报警爆掉，或者是那个直接检测到这个没有水流动，它直接就停止加热。好，我可以看一下，我们在按臀洗，在清洗开启的时候，这个水会很大的往下面流，然后再往前伸的时候，这个水也会很大。好，再喷水，回去也是一样，也是这个水也在排热水。如果没有这个动作的话，那个我觉得是不正常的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遍，清洗自洁水出水，再往前伸，这时候水应该很大的。如果这个时候水很小的话，那是有问题的。那为什么会有问题呢？接下来我们来按照它的水路来进行一次轻微的了解一下，然后就可以找到故障的原因，以及快速的去处理这种故障。首先呢，我这有一个类似的机器吧，或者我重新找一个拆得更凌乱一点的。这个好，这个是被我拆下来了，大卸8块。这个第一个是总进水，水管从这里接，然后这有一个那个2分 PE 管吧，2分 PE 管接到这个进水电磁阀，这个是一个进水的开关，水来了给它，开关出来以后呢，出来的水给这个加热模块，就是给它加热。这时候给它加热以后，我们在开启清洗的瞬间，这个加热模块就开始工作。开始工作以后，这个大约以500到1000瓦左右的功率在变频的加热。这时候它其实每秒钟产生很多的热量。如果这个时候它前面的水，等于说要是打个比方说，喷管在往前伸的时候，这时候其实里面已经开始在加热，里面的热水要是排不出去，那它这个模块就有2种情况。第一种呢，就是立即停止加热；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它一直在加热，这边一直往前伸，最后有可能造成的2个情况，就是伸出来，这边停止加热了，最后伸出来自洁水喷到人身上的水，切换到清洗以后往上喷的时候，这个是凉水。还有一种情况就是里面已经加得很热了，然后这边一直没有把这个热水排掉，很热的水突然切换的时候，通过这个清洗水直接喷到人的身上，就会很烫。好，这种情况呢，主要解决方法呢也是比较简单，它就是一个单纯的水路的不通畅。好，我拿到下边去宽敞一点，可以把它拆开来，可以看得更清晰一些。然后这种情况也是，我觉得也是比较好处理的。
首先水路不通畅，我们就找到2个地方。第一个呢，有可能出故障的是这个字节口这个位置。这字节口呢，一般的喷杆呢，前面这里都是可以拆下来，这里有个卡扣，用手轻轻的抠一下。底下一般都有3个或者4个孔。好，这4个孔可能是水沟堵住了啊。这个时候把这个硅胶管给它拽下来。好，接下来是重点。好，这个地方也是比较容易堵住的，这个喷头前面的字节口，水从这里，热水从这里排过来，然后是这3个口呢是给这个喷嘴清洁用的，这有3个小的细的孔，这3个孔呢也是比较容易堵住的。好，我们拿出一根针或者铁丝，什么都可以啊，对着这个孔，这孔给它通一下，这孔是跟这个三个孔是直接相连的。这3个孔呢，也经常会堵住，因为水质比较硬或者是水垢比较重的地方，这里轻轻的通一下。好，这个应该如果是水垢的话，我觉得很好去处理的。这是经常频发的，就是这个，还有一个就是这个管路分配器这块也是经常会出现这种故障的。那如果出现这种故障，那我们可以把这个适当的把这个管路分配阀也给它拆掉。拆这个呢也是比较简单，它一般的话就是两个螺丝，把这2个螺丝拆掉，这个管路分配阀就可以跟后面的电机这块、转轴这块可以分离。好，我找一个螺丝刀，我给它拆一下。这个分配阀呢，我觉得是在水路故障中经常会出现问题的一个配件。好，那我们先把它拆掉。这有2个螺丝，这2个螺丝比较小，拆的时候注意点。然后可以把它那个，好，我的螺丝刀头有点大，我换个小一点的，看能不能把它拆下来。我来找一下工具，我这乱是比较乱，但工具还是有一些的。这里有一把小迷你的，我找一个头。哦，这里有一个头，正好可以，我试试看，给它把这个小螺丝拆下来。这螺丝千万不要丢了，要丢了这个就比较难去配这个螺丝。好，这个拆下来以后，其实里面就比较简单了。它这个是一个卡扣，这个卡扣呢一般转一下就可以了，一般顺时针转就可以拿出来。这里有个垫片，这个黑垫片千万别掉了。这个黑垫片我看一下，应该在这块，它开在上面的。黑垫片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这里有3根管，字节口应该就是最下面这个管可能堵住了，这个时候把最下面这个管，硅胶管给它拔掉，拔掉以后看一下最下面这个管是不是有什么，这里应该是可以通的，我看一下。可以看到有2个通的，如果这里不通了，那这个看不到对面的亮光了，那就把这个还是一样用铁丝给它通一下，最好是这几个孔都给它通一下，当然不要太用力了，不要把这个塑料给它戳坏。这个通了以后呢，就原装的给它装回去就可以了。这就是一个管路分配阀。管路分配阀我觉得也是经常会出现堵塞的一个配件吧。当然清洗也是比较容易，清洗完了以后我们原装给它装回去就可以了。
好，今天的分享就是这样，就是一个清洗水路的故障，大概就是这个分配阀和这个前面的直接口可能有故障。这个呢，在一些水质比较硬的地方呢，经常会遇得到。但是这也不一定完全就是这个原因，这个是占比较大的，我觉得大家可以如果在自己安全的情况下，可以尝试的去做一些处理，这个也是比较简单高效的，我感觉。好的，那个如果有更好的方法，希望大家可以分享出来，大家一起探讨吧。好的，感谢。